主任你好。今天啊，我们这个题板啊一亮出来，我们的嘉宾呢就有很多的问号和疑点，都觉得咳嗽中间怎么会最后导致心脏病呢？是啊，大家都知道，咳嗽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遇见的，但并不是所有的咳嗽都是病。应该来说，咳嗽是我们人体的一个正常的一个本能的反射。当我们有异物、水到了我们的气管，我们就会有一个反射性的动作去咳嗽。这种保护性的咳嗽动作对我们人体来说是非常有益的。也就是说，如果我们的咳嗽反射不好了，孩子吃了果冻呛住啦，老年人一口痰呛住了咳不出来啦，甚至严重的时候危及生命。所以咳嗽从正常的生理上来说，应该是我们人体的一种非常好的一种保护性的反射，并不是所有的咳嗽都是病。反过来我们说，有些病人得了脑梗啦，或者得了什么疾病了以后，咳嗽反射不好了，我们反倒觉得有问题了。但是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如果你的咳嗽3天5天就好了，或者怎么样了，那就没事儿了。如果要是持续一段时间，甚至间断的反复的咳嗽，那就是病了。哦，如果是间断的反复的咳嗽，那会造成什么呢？胸片、CT 都是好的，但是临床反复的咳嗽，我们临床就诊断有2类，一类就是急性支气管炎，一类就是慢性支气管炎，也就是我们说的老慢支。老慢支是吧？哦，所以呢，我们接下来第一个的这个问号，我们打开看一下，就是老慢支。咳嗽本身是疾病状态下多半是以感染为主，但是也有过敏也会造成咳嗽，但是反复的经久不愈的达到一定程度了，我们临床就诊断慢性支气管炎，也就是你们大家知道的老慢支。那你们大家知道吗？老慢支，你们了解多少？知道，但是我其实一直不太理解这个“老”字儿，这个“老”有没有可能是2种？一种就是老咳嗽老不好，它形容频次；另外一个这个老慢支，一般好像老年人啊得的比较多。这个老有没有可能又是形容年龄？我就一直想知道这个问题。是啊，你讲的2种都有。老慢支，老年人好发，因为随着年龄的增长，尤其很多人抽香烟。经久不愈，年轻的时候没有问题，随着年龄的增长，这种慢性支气管炎反复发作，然后就成老慢支，所以一般年纪大的人好发，所以你叫它老慢支。你要说它反复发作好不了，我们叫它老慢支也可以，所以你这2种理解都是对的。但是我们临床是有诊断标准的，一般我们临床诊断的标准是每年连续咳嗽3个月，连续2年。即便你的 CT、胸片都是好的，我们临床都可以诊断慢性支气管炎。那在这里呢，我们也提醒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你想提前了解老慢支的一些误区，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上的2维码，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回复关键字“老慢支误区”，就可以详细的了解情况了。那如果说得了老慢支，而且咳嗽也比较厉害的话，我们可以通过止咳药来帮助解决这个问题吗？当然，如果我们咳嗽了以后，我们不要随便选择消炎药，但是我们可以选择咳嗽药。难就难在你们选择的药物就是止咳，就是甚至选择镇咳。这个药其实是不对的。我前面讲过，咳嗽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多半咳嗽总是有道理的，要么是过敏，要不是有炎症，要么有什么异物，所以我们单纯的用镇咳的药是不正确的。你单纯的用了镇咳的药，有些痰咳不出来，你反而会觉得胸闷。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更重要的是要止咳，要化痰，要让我们呼吸道的分泌物有足够的排出的这种能力，这样对我们的咳嗽才是最有效的治疗方法。那刚刚说到了老慢支，它也是长期的这个呼吸道啊存在感染，一直不停的咳嗽，我们到底需不需要用抗生素呢？接下来我们也请宋主任结合道具给我们讲一讲。好，我们也请教一下宋主任，你看我们这里呢列出了使用抗生素的一些误区，这到底会有哪些误区呢？是啊，我们在临床使用抗生素的时候，确实存在不少的误区。我们看第一个，
首先，很多病人会认为，觉得我们是不是可以预防性的用一些抗生素啊，避免呼吸道感染啊？这就是我这个星期二专家门诊的时候还碰到一个病人，我就说，一般急慢性支气管炎是不需要预防性的用抗生素的，这是第一个误区。第二个误区是。第二个误区是很多病人喜欢打点滴，也就是静脉用药。像我们一般有点咳嗽啊或者哪儿不舒服啊，不都是打点滴吗？打点滴来得快呀，很快病痛啊不舒服就去除了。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误区，非常大的误区啊。对，在我们国家静脉点滴太常用了，普遍的病人，包括我们一些医生也喜欢给你们静脉打点滴。他们认为静脉用药可能会快一点、好一点，但是从我们临床角度上来说，能用口服不用静脉，这是原则。原则这个要记住了。对呀，你像打点滴还得戳一针，口服对吧？但是你打点滴来得快呀，孩子你发烧或什么事咳嗽来得快呀。对，主任，所以宋主任您能给我们解释解释为什么这个原则怎么来的？从第一点来说，我们现在的很多的口服药，它们的生物利用度很好，完全可以达到静脉用药的效果，能够口服，何乐而不为？第二点，静脉用药如果有不良反应，和口服用药的不良反应是完全不一样的。太随意的使用静脉用药，你们是见的不多，我们会见到。不良反应严重的时候，可以心跳、呼吸停止。哎呦！我98年抢救过一个病人，就是嗓子痛，到五官科静脉用了抗生素，结果心跳、呼吸停止。去年是20岁生日，也就是心跳、呼吸抢救过来了。所以这20年我就成了他的保健医生，他就用任何药都给我打电话，也说这20年期间基本上没有静脉用药。这是第二点。第三点，我们知道我们口服用药可以1天2次、3次、4次，你们静脉打点滴会1天到医院来2次吗？我们有些药，它的药代动力学决定了，它必须要6个小时一次、8个小时一次、12个小时一次。你口服能够做到，静脉打点滴就未必能做到。就是。如果静脉打点滴做不到，也就不能达到你的药物的最大的疗效化。所以从口服药可以达到静脉的同样效果，从它的并发症、不良反应，从它的药效动力学、药代动力学，尤其是我们呼吸道的感染、咳嗽这个症状，能用口服，不用静脉。希望大家能够记住。好，记住了，说的太清楚了，这个。尤其是当医生不给你静脉用药的时候，你一定不要要求。那我们接下来再来看一看第3个误区是什么呢？第3个误区就是乱用抗生素。在我们国家，老百姓、病人得到抗生素太容易了，所以当他有症状的时候，他就会随意的在床头柜里啊、桌子上啊，会找到一点什么药，就会往嘴巴里塞。所以这种方法是更加错误的。因为说抗生素的使用，原则上是根据你的致病菌是什么，选择相应的抗生素。连我们医生都很难做到的事情，你们病人能做到吗？咱们就拿咳嗽来说吧，现在的下呼吸道感染未必都是头孢敏感的，所以你盲目的选择头孢，效果不好，甚至有不必要的并发症。我就曾经遇到一个60几岁的患者，他其实应该是对头孢过敏的。他早晨出来散步的时候觉得不舒服，就很随意的吃了1粒头孢，结果这个病人就导致过敏性休克，差点结束他的生命。好在我们后来抢救过来了。所以你们现在千万不要乱用抗生素，更不要乱用头孢。头孢并不是对所有的呼吸道感染都是有效的，还是让我们医生来决定选择什么样的抗生素。所以我们这个误区啊，真的是我们很多朋友在平日生活当中，或者是在生病的时候，都难免会有这些误区，对吧？那最后一个，我们看看到底是什么误区？不断加大抗生素的用量。
是啊，有些病人他可能自己服用了抗生素了以后，觉得效果不好，他又不愿意到医院里来一个头孢变2个头孢。对呀，本来是吃1粒，他后来想想我吃2粒啊，我吃3粒啊，就随意的去加量，这更加不好。因为任何药物，我们的推荐剂量都是由药代动力学、药效动力学来告诉我们的，你能承受多少，达到同样效果的最低的药物浓度。如果盲目的增加抗生素的用量，它会弊大于利。最重要的就是不良反应会严重，真的不良反应严重的时候，会导致生命的危险。是，那就是如果说有的时候可用药可不用药的时候，我们怎么来判断？对。如果我们要说优化抗生素使用的概念和策略，它的前提就是可用可不用，尽量不要用。用这种方法来提高抗生素的疗效，降低抗生素的弊端。好，谢谢宋主任啊，跟我们说了这么多的误区，我们也知道了，在可用可不用的情况下，我们尽量避免用。对。谢谢宋主任刚刚给我们介绍了很多我们大家都可能会忽视掉的使用抗生素的一些误区啊。那在这里呢，也提醒一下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你没有记住刚才的这些误区也没有关系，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上的2维码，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回复关键字抗生素就可以了解了。那么像我们刚刚说到的这个像老慢支啊、慢性支气管炎，它是什么时候要使用抗生素呢？老慢支一般我们分2大类，一大类叫急性发作期和缓解期。原则上缓解期是不要乱用抗生素的，尤其是老慢支，它会反复发作。如果你滥用抗生素，就容易造成滥药。但是在急性加重期的时候，一定要去看医生，要适当的选择正确的、合适的抗生素，去缩短病程、缓解症状，提高他的生活质量。它急性发作会有什么症状？急性发作一般可以发烧，可以不发烧，但是咳嗽会加剧，痰量会增加。有些急性发作的病人本来是白色的粘痰，现在变成浓痰，所以不管他有没有发烧，只要在痰量的颜色在改变，那么也是一种加重。那么发烧了，白细胞增高了，胸闷气机更加加重了，这都是急性加重的一种表现。这个时候就要看医生了。看医生可能就要开抗生素的药。那这个抗生素得吃多久呢？一般我们抗生素使用，千万不要1天换一种药。抗生素是有疗程的，3天是最起码，3天不好5天，5天、7天，一般不超过15天。这个要根据具体情况来具体对待。像我专家门诊，假如这个病人病程只有1个星期的话，我会在病历上写至少3天，好了就不用吃了。但是如果这个病人他本身就半个月了，我会写上至少7天，但千万不要1天不好，今天吃了什么药不好了，第2天就换第2种抗生素，这是不对的。所以原则上它的疗程是3天、5天、7天、10天，一般不超过15天。那像老慢支的患者，他们在家里有没有什么样的可以缓解症状的一些办法呢？一般对老慢支，我会建议他有痰一定要把它咳出来。有些年纪大的人，他咳嗽力量很差，我会让他的老伴儿、让他的孩子注重翻身、拍背、咳嗽、排痰，用这种物理的方法去抗感染，帮助他排痰，也是一种抗感染的作用。第2个，我会建议他到市场上去买一个叫超声雾化吸入仪。普遍老百姓认为我是不是要加药？其实不用，就用纯净水放到超声雾化器里，让雾化吸入，它会通过超声的作用，把你的水分子变得最小，到你下的肺单位，让你的痰容易咳出来，这样就容易排痰。痰排出来了以后，再加上我们的抗感染治疗，它的抗感染疗效就会更加好。就在家里可以做雾化。当然，这个雾化可以坚持在家里做，而且作为一种健康的一种保健的一种物理治疗的方法，一天至少做它2次，每次坚持20分钟，对老慢支的缓解期的咳嗽排痰是非常有效的。最主要就是避免它急性加重。
那如果老慢支再往下一步，这个阶段到什么阶段了？是啊，老慢支反复发作，到了一定时候就发展成胸闷气急来找我们的时候，我们就跟他讲，当你有反复的走快了以后，胸闷气急，可能已经波及到你的肺功能了，就叫慢性阻塞性的肺气肿。哦，那肺气肿它的症状主要是？一般发展到肺气肿的时候，多半对他的肺功能就有影响啦。他到你这来找你医生看的时候，就说：“哎呀，我为什么现在走路走快了就会气喘？我上楼梯就会气喘。”然后我们一拍片子，我们一做 CT， 就会发现他肺部有过度充气症，然后他也会有桶状胸。哦，对吧？走路加快了就会气喘，就会胸闷，肺功能也会相应的一些改变。主要就是在肺功能方面有一些改变。到了肺气肿以后，就会波及到肺功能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还是请宋主任给我们结合道具具体的来说一说哈。好，那我们刚刚说到了啊，这个后一个阶段呢是肺气肿。这肺气肿它的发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过程？我们也请宋主任跟我们说一说。好，我来给你们形象的说一下。我们大家知道，我们的肺泡，我们的支气管是不是像支气管树一样的分叉？分叉到最后面，它就是肺泡。我们正常人，假如这是我们的支气管的肺泡的话，可能当然这个不是全瘪的，就是有一定的充盈度。但是你们看这个时候，这个肺泡是不是过度膨胀了？好，肿起来了。过度膨胀到一定时候，它就没有办法回缩啦。所以肺气肿是慢性支气管炎、慢性喘息性支气管炎反复发作，导致我们肺泡过度膨胀，到一定时候，我们的弹性纤维断裂，这个肺泡在呼气的时候没有办法呼出去了。下一次吸气就得不到更多的氧气了，所以这个时候就成为慢性阻塞性肺气肿了。所以这个时候的病人在活动的时候得不到更多的空气、新鲜的氧气，他就会觉得胸闷、气急。所以这个是很形象的一个肺气肿的改变。所以他在运动的时候，我们正常人可以通过我们加快呼吸得到更多的氧气，而他就不行了，所以他就活动的时候用力的时候就觉得胸闷了。然后这边你们看我们这个图这个解剖，你们看这是我们一个正常的肺组织，对吧？这是我们胸腔里左侧、右侧，这是我们的肺泡，是和支气管相通的。然后我们的支气管是不是像每一个树一样的，每一个的支气管逐渐的分解，到最后就是肺泡。然后你们看到的这些就是血管，这个肺泡得到的氧气就通过这个肺泡到我们的肺泡血管里去，静脉血就变成动脉血到我们身体上去了。但是我们在支气管炎反复发作的时候，你们就会看到管壁被破坏，管壁有不同程度的增厚，有不同的分泌物，就会把我们管腔堵塞，造成完全或不完全性的阻塞。如果阻塞了以后，这个肺泡的过度膨胀是不是能呼出来呢？如果呼不出来，它会不会过度膨胀呢？这是一个正常的支气管，进出都很方便的。但有病理的情况下，它进去的多，出来的时候就未必能够全部出来了。这就等于堵住了，是吧？就是完全或不完全性堵塞，完全堵住了，气体也吸不进去了。它是不完全性堵塞，吸气的时候问题不大，呼气的时候就有困难了。然后这就是我们到了慢阻肺了，就是它反复的慢性支气管炎已经导致管壁的破坏，肺泡的弹性纤维断裂，肺泡有过度的充气，而且回不来了，也就是我们临床讲的慢性阻塞性肺气肿了。总而言之，就是由于肺泡弹性纤维断裂，造成肺泡的过度膨胀，而且不可以逆转了。在这里，我们也提醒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您想提前了解慢阻肺的误区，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回复关键字“慢阻肺误区”，就可以了解到详细的知识点了。好，我们通过刚刚宋主任的介绍，我们就知道了这个咳嗽，然后呢，到了老慢支，再到了肺气肿，然后就到我们刚刚说到的慢阻肺了哈。那刚才我听宋主任您说这个慢阻肺，它就是呼吸不顺畅，喘不过气。
那我们知道，我们生活中要注意啊，有时候会运动啊，运动的呼吸量很大。那是不是像这个情况就少运动？就是有慢阻肺的话，他可能就是减少运动了。对，我经常会遇到病人来问我，主任啊，我已经是肺气肿了，慢阻肺了，我一动我就喘，我就是不动啦，我就整天猫在家里啦，或者怎么，我就跟他讲，到了慢阻肺这个阶段，越是肺功能不好，越是要通过锻炼来改善，来增加我们的肺功能。那这样，宋主任，我们接下来还是结合道具，我们详细来说一说，这一点可能大家都会有这个误区，好不好？好，我们也来看一下啊，这个慢阻肺的患者，他在运动的时候要讲究的是什么样的原则？第一个，越是发展到慢性阻塞性肺部疾患，导致肺功能不全的时候，越是要适当的坚持锻炼，来抵御疾病的发展的速度，来改善你的肺功能，包括你的心功能。但是呢，不能过度。有一些老年人过度的锻炼对他来说是不好的，所以是适量的运动。适量，而且这个适量是因人而异的，每个人根据自己的情况，甚至我跟有些病人说，你就坚持在床上动胳膊动腿，它也是一种锻炼。好，这是第一点原则，适量和坚持哈。第二个是什么呢？我们大家来看看。腹式呼吸，肺气肿的病人他多半是筒状胸，他的胸廓的活动受到限制了。这个时候我们就通过腹式呼吸，膈肌的上下来增加胸廓的通气量，来改善他的肺功能。我们正常人有胸式呼吸，有腹式呼吸，但是大部分人可能是以胸式呼吸为主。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用我们的腹式呼吸，而且人为的来鼓肚子，来锻炼我们的肺功能了。这是第二个在呼吸上面的一个运动。第三个呢？第三个就是我们从夏天开始就要做耐寒锻炼。为什么呢？这样的病人他很害怕冷空气，这种疾病多半都是冬春交际的时候、秋冬交际的时候容易发作，所以我们从夏天开始用冷水洗澡啊，坚持户外活动啊，这样锻炼我们的体魄，锻炼我们对冷空气的这个抵御的能力，对我们慢阻肺也是有一定的好处的。那就是从夏天开始洗冷水澡，一直洗到冬天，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对吧？洗冷水澡确实蛮挑战的。那我在想，用冷水洗洗脸、洗洗手，从夏天就开始，慢慢的来。这就举一个例子，也就是说，夏天开始就要锻炼我们的耐寒能力，而不是把慢阻肺的病人整天关在空调房间里不出去，没有户外活动，万一不小心碰到冷空气，就容易感染，就容易发病。他的应急能力就差了，对吧？这样就叫耐寒锻炼。好，谢谢孙主任，谢谢。现在有一些人呢，对于慢阻肺啊，在认识上有一些误区，所以我们也请教一下宋主任，在临床上你遇到的最主要的误区是什么呢？最主要的误区，大部分慢阻肺对急性加重期的治疗是比较及时的，是愿意到医院来看的。这些人大部分他就不重视缓解期的治疗。殊不知我们缓解期对这样的病人也要采取一定的治疗方法，譬如说不同的药物。改善他的肺气肿，改善他的支气管痉挛。譬如说，我们用长期的氧疗，买一个家庭制氧仪，长期的吸氧，改善他慢阻肺导致的缺氧，延缓他缺氧导致的后面的后患。这都是我们平常应该注意的。有些慢阻肺肺功能不全的时候，我们尽早要劝他用无创呼吸器。改善它的通气，最终也是纠正它的缺氧，避免它发展到更严重的阶段。避免它发展到更严重的阶段，就是我们今天说到的最后发展到那个问号心脏病这个阶段。对呀，大部分人认为咳嗽和心脏病之间有什么关系呢？长期的肺部疾病，肺功能不全，由于缺氧导致肺动脉高压，最后我们就叫做慢性肺源性心脏病。好，我们来揭晓啦，大家看一下。所以你们看到有些慢阻肺的病人，口唇紫干、下肢浮肿，既不能走路，连吃饭、穿衣服的时候都喘，这都是慢性肺源性心脏病右心功能不全带来的危害。主任，您刚才说这个慢阻肺过渡到肺源性心脏病还有一个过程，对不对？咱们可以用吸氧啊，或者其他的一些方式锻炼了来改善。但是我有一个细节，我特别想
想问一问，吸氧的话，怎么个吸法？吸多久啊？就家里如果有制氧仪的话，我一天吸几次70年代、80年代就有专家主张，这样的病人每天吸氧15个小时以上。 ？15个小对时啊！但是真正能做到这一点的不多，所以我们就主张，如果到了一定的时候，睡觉的时候、看电视的时候，尽可能的多吸氧，改善你的缺氧，避免你缺氧，增加你心脏的负担，增加你的靶器官损害，所以你就尽可能的多吸氧气。大部分病人认为我没到那个阶段，我现在吸氧就依赖了，我将来就脱不了氧了，不是的。 它对它缓解、发展、改善它的肺功能，避免它的心功能不全，提高它的生活质量，还是举足轻重的。哦，反正多吸啊，尽量多吸一会儿。我们刚刚说到的都是到那个阶段了哈，我们觉得还是从这个阶段就开始治疗预防比较好，对不对？可以在肺气肿的阶段，就到你走路气喘啊，这个时候你就吸一点氧气啊，对你来说没有坏处。好，最后一个回到我们刚才讲的了，锻炼很重要。 老年人、年轻人，但是不能过度。这总而言之，就提高我们的机体抵抗力，避免我们的呼吸道的反复的感染。